严选温体猪肉裹粉下锅，炸到金黄。 高雄传统口味排骨老店，每到用餐时间，现炸排骨一块一块夹起来，顾客就爱这一位。每次来必吃，因为我不是高雄人，我特别从台北下来吃。不知老味道受欢迎，店家休假前都会贴出一张老板画的休假公告。最新版本画出霞海城隍爷，拿天气太热当理由店休，蛮好看的，有勾起童年回忆。对，算是吧。 吸睛的休假公告不止一张，旧版公告海报直接贴上用餐区的白墙，每张海报主角看起来都有点熟悉。肌肉有排骨的福利脸，然后全脂排骨四角，蛮像的啊。很像吗？对啊。他给我打个分数，你觉得有几分？100分吧。动漫主角画进海报里，只是标题全变成排骨系列，用卡夫卡存在主义讨论荷包蛋，有些在写上读书会一行小字，经典排骨饭和配菜突然。 多点哲学角度来解读各种卡通、动漫人物都能画，店家依照不同主题画出店休的理由，成了消费者用餐时能顺便欣赏另类特色。三立新闻刘安静、汪玉文高雄报道。